这个林丹，你给我抛什么影？我不要。林老板来，我要。过来。要不要？你怎么变那么厚？来，我等会。那个，你们先去，等我1分钟哈。那个叔再问一下，眼睛、哦，楼下。鼻子、鼻子我不知道了。嘴巴、嘴巴。耳朵、爸爸。手、不是啊。脚、大概。小便跟大便。小便骨迹，哎，大便是骨迹。嗯。然后小便我不知道了。吃饭。吃饭不知道。睡觉。睡觉阿 B。洗澡。那个不知道了。男生。男生。不知道。女生。女生不知道。林丹过来。丹。阿公阿嬷。哎，是哑巴吗？应该是哑巴吧？妈妈爸爸。对，哎，哦对啊，那是妈妈爸爸了。哦。阿公那个我不会讲。U 什么 ？U 大，哎，U大吗？就是 Udas 的另外一个讲 Udas。哦对，U 大。阿嬷呢？阿嬷。知道了。雅什么？雅基啊。哦对，雅基啊。你这个夸张。好嘞，狗怎么讲？口音。猪。知道。牛。知道。鸡。知道。鸡叫什么？不知道，鸡肉。你的蛋吗？动物的我不知道。鱼。我不知道。啊，你会不会？我不知道动物的，我都不知道。或者是狗肉。木头跟石头会不会？会。好，再问几个就好了。火会不会讲？不知道。酒。酒跟喝醉。在哪里？这是我帮他用的戒指。你们真的是乱刺呢，你们。这是我帮他试的。支架，兄弟。不要乱刺，你们真的是糟糕。我要吃龟头啊！不要太痛了。你们真的是糟糕。我要吃龟头啊！不要太痛了。哦，你们有创意啊。对啊，跟你一样啊。哦，我知道宿醉。嗯。宿醉是耍干。耍干。对，然后酒醉是。酒醉怎么讲？母宿。母宿哦。呕吐怎么讲？啊？呕吐。呕吐是母大。哦，那个很累。不知道。打架，骂人。都不知道。好，那个很热跟很冷。底路是很冷，然后。底路是。底路是很热了，然后很冷是。不知道哎。哦，下雨，昨天下雨哦。下雨，你会讲下雨吗？下雨的。我不会。好，那个。不会。那个山怎么讲？啊，山。不知道。水不会讲哈，河流。不会。那个讲你会讲的，再分享5个单词，你会讲的，随便什么都可以。你国几？要升国3的。好，那健康教育好了，男女器官怎么讲？吴大师比比。对，好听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吴大师比比，他姓吴叫大师啊，他妈妈叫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。哦。他姓吴叫大师。啊，吴大师。太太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。夫妻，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喂，你们在干嘛在笑？好了，我讲错吗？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
真的吗官师？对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大哥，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喂，你有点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就桃山隧道的意思。桃山隧道的意思。建明，他解释对不对？好，再来这首吴大师 BB 啦。好，再来这首吴大师 BB 啦。介绍那个医学系的，快介绍一下。直接讲那个母语的，对，是解说，没有对人家乱用就好。男女的怎么讲？要怎么解说？不是，我说男生器官怎么讲？大女生的呢？ BB。那个乌来另外一个讲法，男生的器官怎么讲？知道应该肚什么？肚大。哦，好。然后另外一种的我不会。这个是用医学专业解说，不要对人家乱用哈。好。那蛋怎么讲？鸡蛋。鸡蛋不知道了。念可爸吗？把劲啊？是念把劲吗？还是？知道了。哦，那你现在头发、毛跟胡子怎么讲？都不会。哦，那你会不会想把泰雅语学好？会啊。很想还是还好还是不想？还好。非常的有感情，但是不深。他没有办法很深。大会报告，林俊树66岁，没有办法很深。这个炮友怎么翻？乌拉拉木恩。那如果也可以讲乌巴布登古代下你要堵住他小便出来的地方啊。哦，我是太巴郎的土生土长的金虫。就是能学的就尽量学，因为阿妈他们在讲，就旁边听啊。来用这个哈，用录影机、手机、平板去录老人家，懂不懂？你那个手机可以录影，可以自学，懂不懂？好。你要那样问那些开玩笑、俏皮的话都可以，骂人的也可以。也要听得懂人家怎么骂你啊。好。好，那个以后想不想念大学？不想，我要去当兵。先念完大学再当兵。啊，高中毕业去当兵。没有很多当兵不习惯就退下来了，我读书不行啊。你去念那个有兴趣的科系，比方说运动休闲，然后或者是有一些那个比较对你来讲比较有趣的科系，懂不懂？没有叫你念数学系啊，很多那个美术系、设计系什么都可以念啊。有大学学历再去当兵升迁比较快。那你如果做到4年8年不想做了，出来还有大学学历找工作比较方便，知道吗？会比较辛苦。好，懂哈？好，那个这一点你好，好那个什么，学校有没有上英文课？有啊，我在睡觉。那个男生怎么讲？男生是不知道。BOY。哦 ，boy。女生。girl。男人怎么念？MAN。这个我不会。我会的。MAN。知道了。女人怎么讲 ？woman 啊。啊，对，男人怎么讲？那个 super 什么？他们讲超人叫 super 什么 ？super 哦 man 啊。对啊，就是 man 啊。哦。好，那个太阳。太阳。SUN。SUN。你最好哈，你没。太阳我不知道。SUN 帮我拼看看你怎么发音。我发音就不会啊。试试看看 SUN。
SUN。你那个文山国中的英文老师叫什么名字？跟女朋友开玩笑，你是没有被我的懒觉打过吗？怎么讲？我这个我不太敢讲，你是为什么呢？梅沙苏乌达斯姆，这样吗？梅沙苏，不是，等下我先问一下，梅沙苏什么巴乌达斯姆这样啊？神秘榜，对，梅沙苏。神秘巴，神秘巴乌达斯姆，这样才可以。梅沙苏神秘巴乌达斯姆，你是欠我的懒觉打。对。哦。给我一下，快点，我去跟他请教英文。这个不方便讲。老师，快点，我去跟老师拜学啊！文山国中老师叫什么？英文老师名字？我们教我们的是王顺珍。哦，那他英文应该很强哦。对吧？差不多吧。但是我在睡觉。为什么在睡觉？你是谁？不会啊。你觉得太简单了吗？不会，我不会。你要认真学，当兵也要考英文啊，升迁比较快，懂不懂？好，那个什么，会不会 B-box？ 不会 B-box。rap。不会，都不会。唱歌唱一小段啊。哦，唱歌最不行了，难听。啊，你都去信贤帮爸爸卖菜啊？没有卖那个炸的，有时候之前都会去卖炸的。哦，你都在那边整天吗？每天周末都在？整天啊，有时候太晚的话睡那边。哦，睡信贤。你们是姓林啊？对啊。哦，上次那个林家跟高家结婚，你有去帮忙吗？你在哪里？上次信贤我有去拍那个杀猪跟结婚。你在哪里？那个林家跟高家各杀3-4条猪啊，你没有去哦？对啊。高家结婚，那个林家有去帮忙啊。乌达斯比比比比乌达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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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。好，我答问了，我答问了。等一下，帮我抓人哈。那个昨天那个你说你那个大哥叫什么？中华。他等下清醒，叫他找我要拍母语。他去哪里？应该是回家吧。他不可能回家吧？我问他你去哪里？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看到他，我跟他讲。有那个年轻人长辈有母语可以拍的，帮我抓一下。对，就是他愿意分享的，帮我介绍一下。好。好。那个。我也有啊。那个是什么牌子的？那个Champion。Champion， 美国的牌子吗？对。哦，好。那个早上有问你要不要念大学吗？没有。你以后想不想念大学？不会。为什么不要？我想去当兵。当兵就好了。先去念大学，再去当兵，里面升迁比较快，薪水比较高。那你如果不做了4年8年不想当了，出来还有学历可以转换跑道。我不会读书啊，读大学要干嘛？那个很多科系有那个食品营养，有设计系，有运动休闲管理系，打手枪营养。再念一次什么营养？对呀，我去把你们养死。好，那个，那以后想当，为什么想当兵？他当那个打炮兵。啊，去炮兵啊！就打炮兵。去那边。炮兵。训练一下。哦。好，我要去打球了。我要去打球。好，那等一下打完球再上来补拍啊。好。
我们把像是动物快把酒杯都举高，那些 bets 再不让骆驼品相再多体操。他说不可喝的菜下就怕朋友明天笑。他说他跟秃噜可撑不住，假装没听到。小姐，我不是来谈恋爱的，我懒得听你废话。喝酒要是开心的，不是比赛，不问我会不会怕。忘了自己的身份，别在一旁不陌生人，兄弟们喊着 "Face down, motherfucker"， 你的觉得 Chicken looking is so baby， 我直接先走捷径，不抱球牛的不稍微连续续团晚点决定，希望不是 back tree， 我今晚还想回去 ，get 到了都到的 ，What the fuck's money？ 哦，很棒，美美都没有鼓掌哦，鼓掌一下，真是啊。他是个年轻人，所以有很多梦想。他是个发明家，在正在他的梦工厂。他不是英雄，他需要朋友捧场。他想要挖到宝藏，跟着世界一起共享。心里想着计划，他根本忘了读书。翻过围墙，知道以后不同的路。他先走得太慢，所以拖用力的跑。他知道时间还没到，但已经准备好。他早就习惯挫折，等不到该获得。他相信担保的话，这些一切都是过程。身边太多贵人来去的过客，他害怕热情不对，他便感到兴奋。但是最聪明的人还是最笨，不可能的任务不可能会胜胜。他想要变成超人，保护身边所有的人。也许他是个人，但他不愿意承认。I believe I can keep my head up, don't never lose so faith. I believe I can keep my head up. Swing your ring, fire away.